好，大家，我是你的教练德瑞，欢迎回到我们新手友善特区的跑鞋大乱斗。今天这一集要来开箱的是 Adidas 还有亚瑟士的3000元左右的新手推荐跑鞋。我们今天的对手有一号亚瑟士的 GT2000 第十二代，第二位是来自 Adidas 阵营的 AD0SL 第二代。OK， 那我们就来实测一下这两双跑鞋究竟跑起来的体感如何，推不推荐给新手跑者来使用吧。所以穿起来其实舒适度是很高的，但滚动到这大约中足的位置之后，你又可以感觉到这种 Light Strap 的这种 Q 弹的感受，我个人心目中的一个排序。亚瑟士的这双 GT2000 十二代应该是我第一次穿着这个系列的跑鞋型号，之前其实有试穿过它的亚瑟胶还在外面的那个几款，但那已经是比较久远以前的鞋子啊，这几代好像都已经换到里面了，所以整体穿起来的感受呢，它的鞋子就一个字，我觉得很稳。在往下踩的时候呢，你会感觉到前掌跟后掌加宽的这种感受会让你落脚的步态是很稳定的。那实际在跑动的状态啊，我觉得这双跑鞋比较适合慢跑一些啊，就是大概在六分速以外可能是它适合的驾驭区间，因为我刚刚在跑田径场或是跑在水泥地柏油路的这种路上，其实在真的加速到五分速以内的话，其实是要比较用力的状态才可以跑到，但如果是有带其他板材的跑鞋，或许会稍微轻巧一点，但这双跑鞋的定位本来就是比较适合出街一点的跑者，所以我觉得以它的设置来说，在以新手慢跑六分速以外的配速的话，其实是一个蛮适合的跑鞋。但这双跑鞋还是有小小缺点，像今天大概36度左右的天气，其实它的鞋面透气度我觉得是稍微比较差一点点，就是鞋背跑久了，大概会有那种很闷热的感受。冬天穿。是很合适，那它的抓地表现呢，其实也算很不错的，在水泥柏油路或者是在田径场，其实都是还蛮好的抓地稳定效果。那这双跑鞋的包覆感受呢，其实可以看到后跟这位置还是有稍微上削进来的，所以它的整体包覆感受我觉得也算是比较偏好的，稳定度其实很高，也不会有那种后跟不稳定的感觉。那可以看到，其实它一样跟上一集有讲到的，就是如果是初阶跑鞋的话，其实它的后置的这个后跟保护的填充物都是比较满的，所以穿起来其实舒适度是很高的，你也可以很稳定的感受到你的脚是被包覆在鞋子里面。那整双跑鞋我觉得它的外观其实是蛮好看的，相对于之前 GT2000 可能看起来是比较笨重感受比较稳定的那种稳定派的跑鞋的话，其实现在看起来流线不少，而且穿起来日常穿搭也是很不错的选择。我自己是穿平常 26.5 的鞋子，那这双也是穿 26.5， 但是因为我觉得它的布面包裹效果跟它的整体的脚背的这个感受度上是稍微厚一点，所以你会觉得穿 26.5 是蛮合的，如果你穿厚一点的袜子可能就会觉得好像有一点点拥挤，所以大家可以尝试一样尺寸或是拿大半号，或者是你可以选它宽楦的版本，或许穿起来会比较合适。那这双跑鞋我觉得它的定位区间就是拿来新手慢跑六分速以外使用，或是它比较合适的驾驭区间，或者是一整天上班穿的话，其实也是很舒适的一个选择。接下来就是打分数的环节了。这双跑鞋它的缓震软 Q 程度呢，1到10分，以 Q 软程度来讲，一是最硬，十是最软的话，我觉得它大概落在6.5到7分左右，整体来讲是比较 Q 软的脚感。那推进感受来讲，一是最没有推，十是最推的话，它大概就落在3.5到4分吧。我觉得它的推进感受整体是比较一般的。那定位区间就真的适合拿来做日常的慢跑使用。那以它的价位来说，目前市售大概是定价3800，但实际在一些电商平台入手价钱大概是2700左右就可以入手，但应该它也快要更新版本了，毕竟这个十二代从去年中还去年底就上市了，所以大家可以锁定一下，或许在新一代看会不会有什么大改版，但如果没有太大差异的话，其实也可以考虑直接上这一代的 GT2000， 或许在价格上可以更优惠，就可以拿到入手的价格。
这双 Adidas 的 AD0 SL 第二代，那这双跑鞋呢，上一代我自己也算是蛮喜欢的。SL1 呢，其实就已经是一双日常慢跑鞋，算是还不错的选择。只是在 SL1，老实说，它的脚感是比较偏扎实、比较偏硬派的。那 Q 软感受上或是舒适性上，稍微没有到这么完整。我觉得这一代二代上面算是一个蛮大的改善。那以这双跑鞋来说，它的重量大约在235克左右，以官方的重量来说，算是一个还蛮有竞争力的慢跑鞋。那它的抓地表现我觉得也算还 OK， 只可惜在这个价位区间它没有给到马牌的大底，所以这是比较稍显可惜的。也有看到网络上的一些跑鞋的社群讨论，通常在 SL1 我看到700-800公里，大家就蛮多是已经有磨平的迹象，所以大家在这一代二代一样是没有搭载马牌大底的情况，或许耐磨性上就是一个比较备受考验的地方。那这双跑鞋呢，以它的定价区间大约落在官方售价3400元，现在的电商入手价格才上市，应该说还没上市，台湾应该是7月才上市，就已经落到2600到2700元左右就可以入手，算是一双 CP 值很高的慢跑鞋的选择。它除了以往的这个中底是用 Light Stripe 设计之外，这一次呢 Light Stripe Pro 的这个范围也加大了，所以整体脚感呢，它的感受度上我觉得是更提升了一个档次。老实说，这脚感有一点像 AD0 的 Takumi Sand 第十代，它的脚感是比较偏轻薄，然后你给它还不错的重量的话，它可以给你很好的反馈感受。但毕竟它是一双没有板材的跑鞋，所以它还是靠这个中底的回弹系数来感受。但相对于它自己的上一代 SL1 呢，我觉得已经算是提升不少。以脚感来讲，比上一代是舒服很多 ，Q run 很多。那要加速的话，反馈也比上一代再更提升了一个档次。那整体来说，我觉得这双跑鞋适合的驾驭区间就比刚刚的 GT2000来说稍微再快一点点，我觉得以5分速以外的配速来说，都还是算它可以驾驭的区间。那如果你真的要加速的话，一样在5分速以内，它就稍嫌比较吃力一点点，就是你要用力一点才可以感受到它的加速反馈的这种感受。那如果以5分速以外，我觉得算是它一个很适合的驾驭区间。那以鞋面来说，它的布面啊也比刚刚的 GT2000再薄一点点，所以整体的重量可以得到一个很好的控制，我觉得跟鞋面也有很大的关系。那后跟的位置，它一样跟几双新手的跑鞋一样，就是比较入门跑鞋它都有比较好的这个包覆效果，后跟一样是有往上凹的，支撑的内衬呢其实也算是有加厚的设计，所以后跟的包覆性上也是很好的。这两双跑鞋都是那种你直接绑好鞋带要穿脱直接脱掉的话，其实是不太好脱掉的，所以以他们的包覆感受来说，在加速的时候都是完全没什么问题的。那我觉得这双跑鞋比较让我惊艳的地方是它落脚感受啊，前掌其实在踩下去的那一刻你不会觉得它有很厚重的感觉，其实脚感是蛮明确的，但滚动到大约中足的位置之后，你又可以感觉到这种 Light Strap Pro 的这种 Q 弹的感受，脚感会有点点接近 Takumi Sand 的那种感觉。那推进感受上，我觉得最后的抓地表现也算是还 OK 的。那虽然前面有讲到它的抓地表现耐磨性可能没这么好，但我个人认为它在跑田径场或是跑水泥地薄的路上，其实它的抓地表现不太会有那种打滑的情况出现。那两双跑鞋的抓地应该是算是差不多的，都算是稳定之上，不会有太多需要顾虑的部分。所以以耐磨性上可能是这双跑鞋比较大的考验，但整体来说，我觉得这双跑鞋的定位可以再稍微比刚刚的驾驭区间再稍微往上一些些，速度可以再跑快一点点，而且也比较轻快灵活一些。接下来是我的评分时间，当然这个分数都是我最主观的感受，所以大家就参考参考。那我觉得以这双跑鞋来说，它的软 Q 程度呢，相比于刚刚的 GT2000 来说稍微硬一点点，所以它大概是6到6.5分左右的软 Q 感受。那如果以推进感受来讲，我觉得它大概可以到6.5到7分左右，因为它的整体的扎实性是比较轻薄的，脚感来说是反应比较直接的，所以我觉得推进感受也比较明显一点。那我会给它6.5到7分左右，算是一个慢跑鞋来讲，你要加速，你要感觉到推进的话，应该是我们这几双评测下来，跟小飞马比起来，它可能再比小飞马稍微好一点点的档次，所以相对于小飞马，我可能会更喜欢这双 SL 第二代。OK， 接下来是我们的总结时间，这两双跑鞋呢，外观好像第一时间看起来有点像了，这样。那这两双跑鞋呢，以它的价位来说 ，GT2000 因为出比较久了，它的定价原本也比较高，定价是3800元，它目前的入手价格在电商平台大约是2600、2700左右的价位区间。那以 Adidas 这双 SL 第二代还没上市，但已经偷跑了，官网也已经上架了。这双跑鞋定价3400元，它的入手价格也大概在2600、2700左右。所以以这两双跑鞋来讲，我觉得都算是还蛮有竞争空间的，因为大概都是在2600、2700，相比于我们上一集介绍的这三双跑鞋来讲，都还是稍微便宜一点点的，以入手价格来讲。那
这两双跑鞋，我觉得它的定位也稍微，虽然都是慢跑鞋，可是脚感稍微不一样。如果你喜欢软 Q 一点，喜欢它比较包覆性更扎实，然后更厚重稳定的感受，那你就可以首选 GT 2000十二代。这双跑鞋可以带给你就是很稳定，然后慢跑也会有很好的支撑感受。那你在跑慢的时候，你会觉得鞋子帮助你缓震很多。那以这双跑鞋的定位来讲，我觉得就是给比较喜欢Q 软，然后稳定感受的跑者可以选这双。当然啦，它还是没有我们上一集影片介绍的这个 NB V 4跑鞋来的这么软 Q。但我觉得以今天这两双跑鞋比较起来，它还是稍微比较偏软的脚感。那如果你是喜欢稍微再灵敏一点，然后喜欢脚感有 Q 弹，可是又不会太厚重的感受的话，我觉得 SLO 会是比较好的选择。它整体来说，你可以感受到它的中底加入了这个 Lightstrike Pro 的这个中底科技，会让它整体的脚感踩起来是比较软 Q 的，不会到只有软或是只有很扎实的硬派感受，它就是比较中庸然后温温的感觉。但是如果真的要加速，它还是很灵敏的这种状态。那最后我来排序一下这次开箱的这五双跑鞋呢，我个人心目中的一个排序，那也会跟大家分析为什么会这样排。我们就从我最喜欢的，然后一路分享到我不会这么首选的跑鞋，当然这是我主观的选择。接下来就来跟大家分享我最喜欢的前三名。这五双跑鞋当中，我个人第一名最喜欢的是 AD0 的 SL 第二代。那这双跑鞋，我自己比较喜欢的点是它轻巧灵活，然后也是比较软 Q 的脚感。那脚感比较扎实，慢跑的话会是比较万用场景，我觉得选它都是还可以接受的状态。那第二双跑鞋呢，是我们上一次影片介绍的美津浓 Waverider 28代。我觉得它跟 SL2 有点接近，它就是比较软 Q， 但是又有脚感。那你要加速的话还 OK。那整体来说，它会比 SL2 再舒适取向一点点，那 SL2 可能再更竞赛一点点。那第三名呢，我会选的应该是 New Balance 的 Reebok V4。那这双跑鞋的选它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它第一个是这全部里面鞋子最轻的，那第二个是它的中底发泡科技跟其他品牌的稍微比较不一样，所以它的 Q 度啊，那个 Q 弹的感受还是这几双跑鞋里面最好的。但是我觉得它有缺点，就是它的稳定性没有这么好，它的包覆感受可能要拿小半号，那它的侧向刚性我觉得也没有到其他跑鞋这么稳定，所以它。上一次影片有人分享到，它可能没有这么适合新手跑者来选用啊。那我觉得以它的定价区间，确实是在我们这几双跑鞋里面的一个选手清单。但如果你要驾驭它的话，确实是五双跑鞋里面可能驾驭难度稍微高一点点的。那这三双或许是我的心目中前三名的选择。当然还是要跟大家分享，就这几双跑鞋，有的是由厂商提供，有的是我们自己自费购买。那像 GT 2000是我自己自费购买 ，Nike、Adidas、美津浓这三双呢是由台湾的窗口提供给我试用。那 New Balance 呢是我跟一个朋友借用的啊，所以那这几双跑鞋都是没有收钱的方式来跟大家分享，所以这个最主观的感受是我自己穿起来的脚感，大家就参考参考。但还是建议大家，如果你要选一双适合你的平常慢跑鞋的跑者的话，还是实际去穿着体验，你会不会有比较脚背比较高啊，肉比较多，或是脚比较宽，甚至是你比较容易脚流汗，以这些导向来选择最适合你的跑鞋。因为 Q 软程度每个人体重不一样，踩起来的感受可能是不太相同的。有人说穿鞋试鞋是不是下午？这是真的吗？会有一派说法就是会有水肿的问题啦，或者是说冬天夏天穿的脚尺寸又不太一样，确实会有这种可能啊。但我自己认为，如果你在穿鞋的选择上，我自己的技巧会把鞋子就是穿进去之后，然后脚跟抵到最底，去按按看前面这个空间。我通常会预留按下去不会按到我的脚趾的状态来做一个选鞋的依据，因为第一个你的脚穿进去按下去，如果按到你的脚，代表你没有空间让它膨胀了。你有时候跑久了脚会水肿，然后或者是天气比较热，可能会让你脚变肿胀，你可能指甲就会一直刺到鞋子的最前方，就会黑指甲。那第二个是因为你有时候的袜子比较厚，你有时候穿薄袜还好，可是你穿厚袜的话，你可能整体的服帖感受就会变得很明显，跑久了其实会很闷热，之外也会让你脚真的比较不舒服，甚至容易起水泡。所以你可以在选鞋的时候试试看，把鞋跟脚顶到最后面，然后去按按看前面，如果按得到脚趾，我觉得就要稍微考虑。但如果完全按不到脚趾，可能这么大空间，那也要考虑这双鞋会不会太大。我觉得就是按得到下去一点点，有一点点鞋内空间，可能 0.5 到1公分，我觉得会是比较刚好的选择。好了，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个新手三特区跑鞋大乱斗的番外篇第二集。那这一集呢，希望这样的内容对大家有帮助。如果你最近刚好在考虑入手一双慢跑鞋的选择的话，或许这几双跑鞋大家都可以去体验考虑一下哪一双是最适合你可以入手的跑鞋哦、喔。我是江正，如果喜欢我们片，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小铃铛。那记得追踪我们频道，在底下留言更多关于新手跑步的问题，我们也会在接下来的新手三特区再为大家解答。那我们就准备下一集见。对，你刚刚不是有问到一个问题？就是鞋
要到底怎样穿寿命才会长？第一个当然不要太长，让它就没穿的时候摆在这边晒太阳，它可能会有胶硬化啊这些情况出现。第二个是最好在慢跑鞋或是竞赛鞋可以选至少两双来做一个交替啊。有些人上班、下班、跑步、比赛全部都同一双鞋的话，它确实对于鞋子的寿命磨耗会比较快，因为你毕竟你想它的使用里程是超多的，所以你最好可以至少两双去替换，一双可能是上班鞋，一双可能是慢跑鞋。那如果可以的话，你也可以是慢跑鞋再多一双比赛鞋或是间歇训练的这种比较竞技推进暴力一点的这种鞋款选择，那你就会让两双鞋的里程比较平均分担，比较不会一下就把鞋子磨耗很快。那第二个是鞋子的清洁，我自己也很多人问到这个问题、啊。我要敲完这个，应该可以拍一集吧？等我们把鞋子弄脏吧，我下一集把鞋子拿去磨土。但我觉得我的清洁很绕塞，我就是拿那个肥皂洗一洗。没关系，我们去找专业的。好，下次影片见，拜拜。